41年，黄莺莺站上台北小巨蛋，让歌迷们重回到70年代。感冒还没完全好的黄莺莺，带点鼻音的唱腔依旧迷倒台下歌迷。演唱会嘉宾请来阿 B 钟镇涛助阵。还是很好，谢谢，彼此彼此啦。从25岁以后呢，我的就数不出来了。我上次记得好像是28。互相称赞彼此保养的好，现场笑声四起。除了找昔日的同门担任嘉宾，另外找来了作曲人陈小霞同台演唱。国台语交叉的明了，被誉为当年的女同志神曲，暌违10年，两人再次合体。我们上一次一起唱这首歌，是10年前。我的算术有时候不是很好，然后你看今天10年后。你又给了我出了一个难题，让我踏上小巨蛋。淡出歌坛的黄莺莺，因为病逝老公的遗愿，让她鼓起勇气筹办这场演唱会。她相信，人在天堂的老公会在某个角落看着她完美演出。记者吴清钜、宋佩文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